今天杰哥和阿姨在我这里做番茄，这个第二哥也来了。这四个菜是我炒的，然后呢还有另外一条鱼，这条鱼的话我不会做，所以呢是阿姨在这里做。我这个锅做鱼不好做啊，对啊，粘锅一点都不好做。Costco 大一点的吧，我再大一点是吧，我的最大。好了，这是最大的火了，很容易粘锅的。它那个火越大就容易粘锅。对，现在是放了那个青椒放在里面，这样的话味道好一点。现在这条鱼做好了，哇，做得这么好。这是酱油放多了一点，那个酱油是老抽，老抽的话很黑。你尝一下。我不尝，我尝不出来。我尝这个，应该可以了。可以吧？现在准备吃饭了，今天做饭做了一两个小时啊，今天是六个菜啊，真的是六个菜，好了，吃饭吧。今天感觉是过年一样，有过年的气氛了，很热闹。一算账，我100多我都吓坏了。我说那个鱼，超市里面也就十几块钱一斤了。那当然，你到他那个地方吃，他就要多少，你还得吃。是啊，我说以后所有的成本全部算进去，而且还赚点钱，那肯定。是啊。第六个，你看这么多菜啊，多吃点。太多了，我们人。我看你饭都不怎么吃的。人少了菜太多了，吃不完就明早再吃。这个菜味道怎么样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挺好的。炒的挺好的。那要不你打包带回去吃呗？我就不打包了，我不打算了。这里这么多菜，是不是？我就不打了，我做饭做的很少，我都没怎么做饭。老哥喜欢出去吃快餐。那行吧，你不打就不勉强了啊。对，我做饭做的很少，就没怎么做。没得办法，我现在我在吃快餐，每天吃快餐。